所以今天我们会来聊一聊肺部退化后造成的问题。所以退休后，为什么很多人觉得他的呼吸会变浅呢，或者时常咳嗽？其实是肺细胞早就开始凋零。所以很多人以为是老了，其实是肺功能，甚至是肺细胞的那个战斗力下降了。所以肺部的退化其实不是空气的问题，而是细胞上面的问题。我们的肺其实就像气球，每天会吸入氧气，呼出废气。平均一天会呼吸超过2万次，但是你知不知道，你每一次的呼吸靠的不是肺本身，而是里面的肺泡细胞在帮你交换气体。如果这些细胞开始老化，你的呼吸就会越来越浅，氧气越来越进不去你的身体，就会造成你的身体越来越没有力。有没有试过这种情况？上楼梯会开始觉得有一点喘，或者是咳嗽好几个礼拜都没有停过，甚至是你讲几句话就觉得好像气不足这样子。所以这些都不是体力差，而是你肺的氧气工厂正在减产。从医学的逻辑上来讲，肺泡细胞其实与呼吸老化。从医学的角度讲，肺泡是肺里面像葡萄串一样的小气泡，每个人大约有3亿个，负责就是把氧气送进去血液。但是研究发现，40岁过后，我们的肺泡数量会越来越少，弹性降低。有的抽烟、空气污染、久坐习惯的人，他的肺泡老化得更快。所以肺泡的细胞一旦纤维化，甚至是硬掉，气体就交换不了。就好像你用一个破掉的气球吸气，吸不满它也吐不出。所以一旦我们的肺部弹性降低，我们吸进去的气就会吐不干净，就会造成我们所说的呼吸浅。如果纤维化开始，我们甚至会导致咳嗽、喘气，这个是肺部慢性发炎的一个结果。氧气的交换率变差，那身体就自然而然会容易缺氧，觉得疲惫。所以尤其是退休后活动减少、肌肉减少，如果再造成肺活量下降，就会放大肺细胞退化的问题。很多人以为呼吸是自然的，不用去管，但是等到如果你每一天都喘，动一下就觉得累，就会发现原来呼吸也是要靠我们的细胞去撑着的。如果你能够越早修复你的肺泡细胞，减少空气污染和氧化刺激，这样你的退休生活才不会一直气不够用。让我们一起学会如何从年轻开始储存细胞的健康资本。如果有兴趣的朋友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我们下一集来讲肾脏。